手2022年大型翻车现场有哪些？陈伟霆遇上男儿当自强，霸气十足的歌曲被他唱的橡皮球泄了气。让海天为我最能量，去海天辟地为我理想去闯，看碧波高壮，又看碧空广阔好气扬，几次难以当自强。薛之谦遇上孤勇者，勇敢无畏的旋律被他唱得像孤独患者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赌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去马配马，这蓝绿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一杯最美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男团 INTO 一再唱《山河图》，一首大气辉煌的歌曲，愣是被他们唱得气势全无。为豪气比划过山河，谁负千人化者为歌？叉叉江水走笔龙蛇，我弹琴不语化我中国。谁告诉你大声祝你喜马拉雅天堂最浓远？下大雪，大雪飘在漠河边，仔细辨别冷眼，从此开始转个圈，到最南边碧海边，龙腾珠海浪滔天。歌手2022年大型翻车现场有哪些？郁可唯演唱《囚鸟》，竟罕见破了音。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冷冷的看着你说谎的样子，这缭乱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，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，这样的放肆？我像是秀身材掩盖假唱真相。你怎么这么好看？你这么好看怎么办？我让矜持怦然撩起波澜，全开麦，尽全程跑调。说话像一个红尘，攀掉几个